觉得那个肖云就直接来一个创作好吗？好，我们洋气一点就要 freestyle。freestyle。OK。My name is Michelle. I born in China. I love seeing this our first time coming to my days. 这是我们第一次来到这个美丽的马尔代夫。现在就让我随便唱上几句我们最近的生活。音乐总是喜欢涂很多很多的注射油，让自己变黑黑，而黄莺却很怕太阳，躲在树荫怕自己变黑黑。其他几个姐姐喜欢一到这里就拿着相机不停拍呀拍，而我却更喜欢一个人在这里唱唱。听他的歌特别有一种放，全身都放松。